春夏秋冬都要穿着工作服，戴着安全帽，夏天很热不能吹风扇，冬天很冷，厂房里也没有暖气。做了20年焊接，腰也酸了，手也麻了，视力也下降了很多。虽然掌握了一手技术，但也落下了一身的毛病。这是一位老电焊工无奈的自白。嗨，科普啦！闪电哥今天带来电焊对人体的危害到底有多大？电焊技术被广泛地运用在了造船锅炉、器械建造、桥梁、房屋建筑及车辆制造等行业。焊接的形式不尽相同，焊工的种类也多达10几种。闪电哥将为大家列举几种常见的电焊形式，并介绍一下它们给人体带来的危害。一是氩弧焊，这是一种用氩气做保护气体的焊接方法。在焊接过程中，氩气在电弧周围形成气体保护层，使焊接部位不与空气接触。使用这种方法，焊件和焊丝中的合金元素不容易被破坏，也不会产生气孔。但是氩弧焊在焊接的过程中会产生大量的臭氧和氮氧化物，对人的呼吸道和肺有一定的影响。同时，它还可能产生放射性气体或微粒。这些微粒进入人体后，成为内部放射源，对眼部和其他部位造成灼伤，从而引发电光性眼炎。二是电弧焊，电弧焊就是利用电弧把电能转化为热能，使焊条金属和母材料形成焊缝，常用于碳素铜管和不锈耐酸钢、低合金管的焊接。电弧焊在焊接的过程中会产生烟尘，而烟尘中的成分多为氧化铁、氧化锰、氟化物和2氧化硅等物质。这种混合烟尘吸入过多的话，会导致肺组织纤维化病变，患上金属热烟症，甚至锰中毒。和氩弧焊一样，电弧焊在焊接的过程中也会释放有毒气体。如果人体长期处于弧光产生的紫外线和红外线的辐射下，会导致视力减退，甚至失明。三是气焊，气焊就是利用氧气和乙炔气混合燃烧，将生成的火焰作为高温热源，用高温将焊件和焊接材料融化，再将两个材料结合起来。这种焊法虽然不需要用电，但储存气体的气瓶属于压力容器，里面的几种气体都属于易燃易爆的类型，所以在所有焊接形式中，气焊的危险性是数一数二的。最后一种是氩电连焊，这是一种混合焊接法，焊缝底部采用氩弧焊，焊缝上部采用电弧焊。这种方法既能保证质量，又能节省成本，但同时氩弧焊和电弧焊对人体的伤害它都具有。除此之外，几乎所有形式的电焊都会给人体带来另外2种伤害，那就是听力损伤和影响男性生育能力。因为在电焊作业过程中都会产生噪声，这种噪声对听力的影响是循序渐进的。长期持续接触的话，首先会出现高频段听力下降的症状，然后内耳感应器官由功能性改变发展为器质性病变。听力损伤如果不能完全恢复，就需要戴助听器。而从事电焊工作的绝大部分都是男性，很多人担心长期从事这种工作是否会影响生育能力。答案是有一定影响。电焊作业常处于高温环境，长期从事高温作业的男性容易使睾丸温度过高，造成精子质量降低，精子活动异常，不容易受孕。如果从事这项工作的人有备孕计划，至少要提前3个月停工，让生殖系统恢复到正常状态，受孕概率才会大大提高。除了上述对人体的危害，焊接过程中也存在其他的潜在危险，发生频率最高的要数火灾事故。我们都知道，焊接过程中会产生大量火花和电弧，如果作业现场存放着易燃易爆物品，火花飞溅，很有可能引燃物品，引发火灾或爆炸事故。这在坑道沟渠及暗槽等狭小的空间里发生的概率更高。2000年，洛阳市就酿成过这样的惨剧。在建设一栋商厦时，工人在进行焊接工作时没有遵守安全规章，作业场地周围摆满了易燃物品，电火花引燃了物品，导致了特大火灾，造成309人死亡。这样庞大的死亡数字简直让人触目惊心。此外，触电事故也是焊工需要极力避免的。焊接时所连接的线路电压与家庭用电不同，一般都在220到380伏。要保障焊接工作长期稳定进行，就需要时常对焊接电源进行调节。因此，焊工经常需要直接和电极、电路板接触。如果电力保障装置出现故障，或是人员操作失误，就会直接导致触电事故。
其次，在焊机空载运行时，多台焊机长时间在户外高温下运行，就会因为线路过热而引发短路漏电事故。电焊工们都明白，潜在风险是不可避免的，但电焊行业长期且广泛的存在的问题是作业环境恶劣、现场通风设施不完善、个人防护不到位等，这就加大了职业病发生的概率。然而，电焊工人都为了养家糊口，不得不默默地承受这些负面影响。我国作为基建强国，电焊工可以说是不可缺少的技术人员，所以整个行业也要更加重视电焊工的职业病预防。为了自己和家人的未来，焊工也要做好个人防护。为了有效预防职业病，焊工们可以从以下4个方面来进行防护。第一步，要防有害气体和烟尘。大部分电焊工因为焊接环境太过闷热，都不戴口罩，所以尘肺病才会多发于电焊行业。在焊接过程中必须戴上防尘口罩。企业也应该重视焊接工作场所的通风措施，提供一个良好的工作环境，保证有害物质和烟尘能及时排出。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尽量采用自动焊或半自动焊来代替手工焊。第二步，要防放射性物质。氩弧焊法使用的是土钨棒，土钨棒电极中的土是自然放射性物质，可以放出 90% 的阿尔法射线和 10% 的贝塔射线。焊接时，土及衰变产物的烟尘容易吸入体内，从而对人体造成影响。要想做好放射性防护，最简单粗暴的防护方法是将湿焊区密闭，在生产现场用金属薄板制成密闭罩，将焊枪和焊件置于罩内，然后罩的一侧设置观察防护镜，另一侧设排气和净化装置，这样能有效减少辐射。第三步，要防噪声。由于技术和经济上的制约，噪声很难从声源上得以控制，这时就需要考虑从传播途径上降噪。一是吸声降噪，通常的做法是在室内墙面或顶棚面安装吸声材料，当声波进入到物体表面时，部分入射声波能被物体表面吸收，然后转化成其他能量。二是隔声降噪，利用屏蔽物来阻挡声源到接受者之间的噪声传播，把产生噪声的机器设备封闭在一个小的空间，使它与周围环境隔开，以减少噪声的影响。三是做好个人防护，操作者佩戴隔音耳罩或耳塞，对降低噪声也有较好的效果。第四步，防电弧火花灼伤，这主要也依靠个人防护。焊接人员在作业时要穿戴好绝缘手套、防护服、有色眼罩或防护面罩。夏天要对工作环境进行降温处理，避免焊接人员的皮肤过于外露，造成灼伤。目前我国的电焊作业环境中，工人的个体防护设施并不是很理想。相关部门做过调查，耳塞耳罩的发放率是 81.7%， 口罩的发放率是 63.5%， 眼罩、手套及工作服的发放率基本超过了 90%。 也就是说，还有一部分的电焊工在工作时完全没有防护措施，将自己完全的暴露在高危环境下。电焊已经在现代工业生产中成为了不可缺少的重要加工工艺，但电焊工职业病频发，让很多想要步入这个行业的人望而却步。在全国招聘求职100个短缺职业中，电焊工排到了第8名。电焊工在基建工程、高铁制造、航母制造等重要领域都发挥着决定性的作用。深入了解了电焊对人的危害后，让闪电哥对电焊工人肃然起敬。我们应该更加注重改善电焊作业环境，重视电焊工职业病预防，不要让电焊工人的健康和未来都陷入一片黑暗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讲的还不错，记得关注我，我是闪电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